不好笑，不好笑，不好笑。哎，亲爱的，快来看，快来看，我轻了2公斤哎。亲爱的，是你还没有化妆哎。送她100朵玫瑰花哎，哪里像你，一点都不懂浪漫。你到底懂不懂什么叫做浪漫啊？浪漫就是明知道她不爱你，你还要送100朵玫瑰花给她。这样什么叫浪费呢？浪费就是明知道她爱你，你还要送她100朵玫瑰花。